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对良家女子动手脚，本少侠就赏你镇妖玉一块。妖物碰，立即便会原形。谢了。哎，你这细腰，帮狗吃吃。少侠怎么能说我是妖呢？况且我拿你的玉，这不也没事吗？ 看我照妖镜！嗯，嘿，嘿。
想跑，很招。底子这么差，剑叔跟司徒先生学的，休要嘴硬。啊！绑！大妖，看我硫磺伞！破眼睛！哎呀，我的眼睛！水！水！哎呦，我的眼睛！水！原来不是细妖，是猫妖。疼死老娘了，拿了老娘的悬赏令，不用自我介绍了。数月以来我潜伏丁昭，费尽心血设局抓他，今天大好机会都因为你功亏一篑。那你说不是妖怎么也会用妖法？我那是眼术妙了个你的眼甲师，你不知道吗？没听过。废什么话，给我松绑，快点儿。要了个你的！哇，一剑术，你是太华山的吧？哼，猫妖，你再厉害也敌不过我们两个人联手，还不降？不对，是三个人。大姐头又要架打了，街上出手恐有太多不便。先跑，快走啊！追！这什么？别过来！我对猫过敏的，我过敏，别过来，别过来！好名字，我叫向小天。为何带我来这里？我不认路，不知不觉胡乱跑的。快去那边找找，谢谢舅舅的同意。什么鬼地方？
我的天哪，我们还是快出去吧。找我们大姐头的晦气，看你们往哪儿跑。小人不自量力，望大仙饶命。不迟，太华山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王瑶，再与我大战300回合，我蠢货还不给大仙跪下。你大仙求财，小人求命，金银法器都献给大仙。嗯，乖丫头还挺懂事儿。阴损的小贱人。等等，降妖不杀，更何况你刚才使诈，圣旨不辱，有何脸面登侠义榜？杀妖而已，与侠义榜虚名何干？阴险小人，我娘说过你们太华山历来光明磊落，你为何如此不择手段？啰嗦，我是青云派的。怪不得青云派御剑术偷师自太华山，小贱人偷来了总是差点火候。胡言乱语，太华御剑降妖只争高下，青云御剑杀妖唯有生死，何来偷师一说？死到临头还嘴硬。等等，确实。哎呀，我啊，小小山洞，别有洞天啊！莫要耽搁，猫妖杀气腾腾，随时来袭，不想死就赶紧寻出口逃出去。阴险小子，谁要跟你一起走？哇哇！哎。那一把剑啊！小心暗藏机关，不敢乱碰。小人之言，君子听不见。向小天，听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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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背后，小人所指，君子务事。大阵高升，为何突然变得如此狂躁？
慕容师兄，我们快撑不住了。因现实，我有灭世。师妹，是我。师兄，此剑便是魔剑离异。18年前，魔剑扰乱世间，各门派死伤无数，后来联手才将其打败，秘密封印。锋芒毕露，杀气盈盈，此剑世间难逢敌手。师兄小心。果然除了妖物，寻常凡人哪怕道行再高，也会因杀气太重碰不得利益，轻者被灼伤，重者被杀气吞噬，形神俱灭。像小天使妖物比妖更恶，他是李英的剑灵。昔日李英战败之时，魔剑剑灵金蝉脱壳，及时逃脱。师祖曾预言，多年后，剑灵隐士长大成人，必将拔出李英，危害世界。冥冥中天意使然，小天与你进入剑中。多年后，李英最终还是回到剑灵手中。如今封印被毁，待日后向小天魔性觉醒，世间必将万劫不复。娘，小天，这是娘亲的名字，你记住了吗？哦，记住了。那你还想干嘛呢？娘亲，我想听故事。只要小天乖啊，娘亲一定给你讲故事。娘亲给你讲侠义榜第一名的义尘子大侠是怎么行侠仗义、降妖除魔的，好不好？好。啊啊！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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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，娘！你答应过娘亲，你要在这儿一辈子，为什么偷跑出去？我也想去外面降妖除魔，成为侠义榜第一。你天生体质孱弱，你要出去的话就会有性命之忧。好了，娘亲要去猎山部了，娘亲不在的时候你不许偷跑出去，听到没有？是，我知道错了。回屋去。待日后向小天魔性觉醒，世间必将万劫不复。走了大运，拔了离阴剑，更不放过。都来干活了，人跟剑
姑一起带走。这里就是外面的世界，比桃源仙居大多了。我终于出来了。女孩子，女孩子，是活的女孩子，活生生的女孩子。宋小天，你在干什么？还不快跑！哇，你们外面的女孩子都这么厉害的？第一次见面，你就猜出我的名字了。是叫向小天，一直在桃源仙居图里待着，刚刚偷跑出来。姑娘贵姓啊？哦，对，你知道侠义榜在哪看吗？你失忆了？啊？嘿，啰里吧嗦的，烦不烦？带着他继续。这煞气可真够劲儿的，小贱人，敢算计老娘！活该让老娘世界。这里不是桃源仙居了吗？女孩子，是活生生的女孩子。我第一次见到活的女孩子。我为什么？为什么杀我？哎呀！好了好了，说到哪儿了？哦，对，老娘拿你世界。我终于出来了，又失忆了。女孩子，是活的女孩子。我第一次见到活的女孩子。大哥，你烦不烦？快动手，他是侠义榜通缉的猫妖。大姐头怎么办？他手上有魔剑。一起上！他们人呢？他们人呢？也都不见了，大铁头。前辈，他现在怎么样？伤势无碍，但是他拔出离阴石，煞气入脑，前世今生记忆混在一起错乱，所以他每次醒来呢，都只会记得现在是他刚从桃源仙居图跑出来的那天。可逆的，简直是把我扔在街上的暴徒。要是早知道他是文人的养子，我就应该……小哥，你谁啊？叫叔叔，胡子还没长全，不怕遮手啊？18年前，我和你娘大破刘月城，得了些烈山族送上的驻颜延寿的丹药。你究竟谁啊？我苦寻你娘18年，她却没跟你提过我。你和我娘相识，大破刘月城。等等。你就是那个和我娘一起把海市搅得天翻地覆，救出许多无辜善妖，还大破刘月城，除掉心魔，收复烈山族，中州侠义榜第一的一千子大侠。你，哎，小哥，你去哪儿啊？前辈一生行侠仗义，恋恋红尘，负心薄幸，却有红颜知己无数，皆成世间美谈。晚辈青云派上官羽林，久闻一尘前辈大名。你们都认错人了，一尘子他叫夏宜泽，
我乃是长安岳无忌。岳无忌，大眼师岳无忌，刚刚多有得罪。算了，万指虚名，不如浊酒一壶。倒是文人，十八年来提都没提过。先说要事，你们俩把黎音拔出来，以后作何打算？寻常手段根本杀不死剑灵，青云潭集天地阴阳之灵气，只有将小天与魔剑困入青云潭，我派上下齐心展开黄道万象阵，将他剑灵散为荒魂，永世不入轮回，方可一劳永逸除去魔剑。就没有别的办法？再无他法。前辈是举世闻名的偃师，羽灵势单力薄，还望前辈一路相助。若是把那臭小子逐成了荒魂，本人怕是要恨我一辈子。请前辈大义为重。深更半夜的，你想干嘛？我娘说，像你这样的，八成是女淫贼。我怕还有恶妖夜里偷剑，守你身边照应。哦。自打八岁起，我娘就不陪我一起睡了。你身上的味道和我娘一样香，鼻子不灵了。扭过头去。怎么回事？女淫贼！女淫贼！你们别过来啊！小心！你之所以现在这样，就是因为拔出离音的时候，煞气入了脑。你说你每天早上这么折腾，也不是办法。哎，要不这样。盐甲笔，墨汁永不干涸。没事的时候呢，你就写写日记，你自己看看也是个提醒。可是小哥，叫叔。那我要是一年两年治不好，每天醒来看这几百页，跟小说那么长。抬杠是不是？跟我们去青云潭把灵毁掉，你的失忆症就能治好了。哇，好多人啊！赶紧走啊！啊，好。跟我娘做的味道不一样，这回多放点肉。
哎，客官，客官，您还没给钱呢。小哥，跟我进去玩会儿吧。啊，走吧，进去玩会儿啊。好呀，第一次有人邀请我去家里串门。二位小小天，哎，别走，小哥别走啊。哎，人群清洗的机会来了。你这么多妖，你一个人打得过吗？是啊，是啊，过吗？当然打得过了。你这孩子，小时候受过伤，他这个见谅见谅，见谅见谅。看见那小子们出城了，大姐头，大姐头，大姐头，来我们的地盘了，走，出去堵他们。进了快活山，就是猫妖的地盘了，加倍小心。猫妖肯定会在路上设伏，如果情况紧急，你带他先走，我负责断后。教我，一尘子大侠有缘，九十必须。你能别提一尘子吗？人世沧桑十八年，唯有桃源春色永驻。画工不错，娘教我。桃源虽美，但在这方寸之地困了十八年，你是如何度过的？我可以交朋友啊，没事跟他们讲讲大侠一尘子降妖除魔的故事。我跟你说啊，不管我怎么添油加醋的乱讲，他们都信。朋友？对啊，给你介绍一下，我坐的这位叫旺财。你坐的那位叫元宝，还有这位叫老师。哦，对了，你跟我来。还有远处那棵树，它也叫一尘子。这样啊。而且我娘对我很好，十八年也罢，一辈子也罢，她不许我出去，肯定有她的理由。我自小被遗弃到青云观外，日夜修行，学成后猎魔杀妖，风餐露宿，都是一个人。你这份孤单苦楚我也略懂。那你还有那么多同门师兄弟呢？青云派同门之间也鲜有交集。师父说杀妖之路非生即死，孤身一人杀妖才能心如坚石。怪不得从未见你笑过。笑？为何要笑？为何笑吗？就是当特别开心的事情发生在自己身上，就好像有十个太阳把心里照得暖暖的，想笑的时候啊，憋都憋不住。是吗？昔日我猎杀一只眼妖，三天三夜不惜假死受伤，杀他的那一刻我很开心，可是我也没觉得想笑出来。看来你还是没理解我的意思。笑何用？这金麒麟是我送给文人的第一件礼物。我们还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醉心演讲，不理解他为什么那么在乎那个女人。这孩子要送去百草谷，生死就由不得他了。无意婴儿无罪，救他一命。我早已传信白操谷，他们很快就会把魔婴接走。你
此事关乎天下苍生，岂是你我二人就能决定的？文人，文人，文人，你要干什么？文人，文人。后来他离我而去，我便心如枯槐，再也不愿碰眼家。前辈久不离口，心结如锁，你这样与妖上阵厮杀，能活到今天也是奇迹。我一生研究严家，什么锁我没见过，灵力锁、弹簧锁、巫咒锁，都不及这心锁难开。我苦寻文人18年，如今寻找这臭小子，却寻不着文人。文人前辈外出寻找猎山族，应该也是在求寻除掉小天体内电灵妖力的办法。猎山族再厉害，也改变不了他就是离鹰剑灵的事实。文人这么做，无非就是大海捞针。文人前辈的养育下，小天纯如白纸，不曾被世间烟火所侵染。可到了青云潭，却要用小天性命来换取魔剑毁灭。他这一世，要是永远待在桃源仙族中该多好。当初我和文人抱养他，就是错，现在再让他碰到我，就是错上加错。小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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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等！去青云潭，就是要去送送子。小天，不是这样，你听我说。大骗子！自己看看，小天受刺激会加速他的魔化，我们一路上小心为妙。小哥，午饭想吃鱼吗？赶路要紧，快走。由他开心一下。奇怪，怎么还不见他们人来？说，逸尘子平日也爱钓鱼。哎，你崇拜谁不行？崇拜逸尘子啊，他本人就是个叫夏一泽的闷葫芦。有机会我真该带你见见他，看你有多失望。我在桃源仙居中也爱好钓鱼。玉玲，你第一次钓鱼啊？修行时师父没教过，而且钓鱼对沙妖也没多大助力。那你没打过鱼妖？有过，湖中投毒更方便。哎，看，你的鱼上钩了。停，
你这样子的话，鱼都跑了。这是我第一次摸女孩子的手。这还是我第一次摸女孩子的手。干什么呢？屁股也撅着，手抬高，记住了啊。小哥，你的船能不能让他快一点？叫谁小哥？叫叔。你这么年轻，让我叫你叔，想占我便宜啊？别！小心！这是我第一次摸女孩子的手。打起精神来！好的！就是抓妖上侠义榜。喂，喂，闪电！像话吗？你们俩，等等我！喂，向小天，又忘了，我教你几遍才行啊！这好像是我第一次摸大叔的手。站住！别！所以咱们现在大概是在这儿。幸好咱们这一路上有桃园仙居图可以供咱们小憩。等明天下山到了快活镇，不出两日，咱们便可到达青云潭。无趣。
难怪你们比老鼠还难抓，原来是躲到土里去了，毁了我娘的仙居图。臭猫妖，我跟你没完，今天老娘就毁了你们的老鼠洞。新仇旧账咱们今天一起算。一起算上，一起算。在霜天寒露中苦寻，你终是回来了。无意，你我相离竟这么久。这些年来我每每悔肠入庆，当初真该同你一起共护小天归隐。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肯愿意将理应夺来与我一同离开中州，做一对神仙眷侣可好？你不是文人，文人天罡忠魂，守护中州誓言不变，你不是他。况且他有你这么温柔吗？前辈。小哥你没事吧？哎呀呀呀，哎呀，为民除害，为民除害呀。三位侠士请受本官拜谢。啊，哎呀，这下我在侠义榜榜上有名了吧？有妖来袭！傻小子，那叫烟花。烟花？火光晃眼，巨响吓人，烟气还呛人。我还以为是我娘跟我说的烽火太预警呢，世间就没有其他庆祝办法了。过早，好好欣赏就是了。烟花，哎呀，我突然想起来，知县说在斋香楼设了酒宴款待，你们年轻人呢应该戒骄戒躁，喝酒吃饭我一个人去。此时烟花泛天，丑时青雨如烟，没想到我中州还有如此美景。雨玲，第一次见你笑真美，你以后能不能多笑笑？成天见你发痴发傻，有何值得我笑？笑呢，就好像是，就像是有十个太阳把心里照得暖暖的，于是想笑憋都憋不住。谁教你的？俗不俗？因为幸福才会笑。一声杀妖，尸山血海走来，幸福离我太远。
那假如说，假如说我喜欢你，你会不会觉得幸福？我是说，出来也有一阵子了，风也风过了，腰也降过了，侠义榜上也有了自己的名字，儿时的梦想一一实现了，却觉得心里依旧是空空的。人间虽大，我始终是孤客。唯一觉得让我最幸福的事，就是遇见了你。这是我第一次问女孩子的事。二十一次。是。雨玲，至多两日，我们就把林英送回青云潭去。往后，你能多回桃源仙居中，多陪陪我。如果我可以时常像这样握着你的手，别说十八年，就是一百年，我也愿意。小天，如果你对下半生的期许都因我而落空，你会不会恨我？欠知县大人的银子，连本带利都给我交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还给我砍！你还有没有？告诉你，那猫妖已经被抓了，以后没有人敢护着你们这些刁民了。官爷，知县大人的苛捐太重了，小民实在是没有那么多钱啊！还嘴硬是吧？今天我倒要看看是你的嘴硬，还是我的刀硬。快给我们讲讲猫妖的事。大叔，快醒醒，快醒醒啊！怎么了？猫妖是善妖，路上降说。去哪儿啊？劫狱。断我财路多年，怎么虐你都不解恨。快活镇、快活山都是老娘的地盘，人也好，妖也好，老娘就罩着他。贱妖，别怕，我来救你。别追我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都给我站住！站住！怎么冲着我来了？哎呀，饶命啊！大恩不言谢，日后你们有难处，老娘随叫随到。你本是善妖，为何要抢离音呢？哪个山大王不得有点压箱底的宝贝？哪个老贪官三番五次发侠义榜，各门各派都来踢我山门，不抢离音剑防身，怎么照看我手下小弟们的周全？听着更像歪理。妖有妖的理，神的理，不受用。好了，我走了，不送。
哦，对了，老娘毁了你们一幅画，日后想办法赔给你。我可是大眼师，不出三个月，桃源仙居图便可恢复如初。等等，青云派自古见妖便杀才是大义，若非亲身经历，我竟不信妖也有善恶之分。之前你我种种，多有得罪，妄害寒。天色已晚，找个地方过夜。是香儿。浮世苍生，人妖皆自逍遥，吾道不孤也。喂，谢谢啦！哎，雨林。雨林，你等等。你一直没睡。师兄，我看到你留的暗号。师妹，一定要把小天害成荒魂吗？只有这一条，切勿儿女情长，要以天下苍生为重。不晓得。两天没睡了，我怕睡了什么都忘了。明日就到青云潭，今天最好养足精神。小天，过来休息吧。今夜你若是带他走，
我不拦你。待他日臭小子见灵觉醒，危害苍生，我再亲手杀他。前辈，舍小天一人性命，保天下人性命，此为大义，我辈不可逆。只是这一路陪伴小天走来，我多希望这条路永远走不到尽头，走得越慢越好，哪怕是多一日，多一个时辰，多走几步，我都愿意用我一生的性命作为交换。我已暂封他的耳穴，想哭就哭出来，会好受很多。原谅我，女子动手脚，你答应过娘亲，你要在这儿一辈子，为什么偷跑出去？圣旨不可，有何脸来登侠义榜？杀妖而已，与侠义榜虚名何干？当初我和文人抱养他，就是错；现在再让他碰到我，就是错上加错。师兄在吸小天的魔力，这不是黄道万象阵，这是吸星大阵，我们被骗了。师兄，你在利诱小天，休有多管闲事。小天的命我保定了。
我去青云潭把林荫毁掉，你的失忆症就能治好了。你们都骗我，去青云潭就是去送死。诈骗子！想杀我吗？不被奸人算计，妖女被夺走五成，离阴一失，只好蛰伏于此。在无恢复元精之前，不可走入封神。属下已经探出魔剑消息，可是雨林姑娘她林荫剑灵觉醒，青云派蒙此大难，险被灭门。今召集各门派齐聚，共商除魔大计。捍卫天道，复燃王火，再火不存。师门不幸养此妖女猎目魔主，三日后在青云潭斩首祭天，以此妖女为饵，诱杀离阴，决一死战。臭小子，哎，为何还不去救雨林姑娘？与吾何干？曾经你俩两情相悦，现在为什么见死不救啊？以前那个一心行侠仗义，每天傻呵呵的向小天，比现在看着顺眼多了。鸡叫好无用，我还是向小天，只是前世今生的种种我都记得一清二楚。你们人类都是骗子！因为文人语，我终生被捆到桃源县局；因为知县，猫妖险被错杀，
因为你和玉玲，我差点死在青云潭。我已铸成大错，但你想想文人呢，他以前做哪件事不是为了你好？去找那烈山族不也是为除你的魔性吗？都是希望你能够度过一个安稳开心的人生啊。我不是人，不是人，我乃离音，天命乃是率众妖灭世，你还信口雌黄谈笑安稳人生，可笑。唯一觉得让我最幸福的事，就是遇见了你。我喜欢你，你会不会觉得幸福？时辰已到，斩！岳无意前辈，今日就让晚辈来领教一下严甲师的风采。好说。臭小子，你怎么才来啊？
裴英，你终于来了。今日我行善，请你与爱人共赴黄泉。想要我体内另一半妖力，何苦这么大动干戈？咱俩直接干一架不就完了？魔剑，他怎么会有？因为你们傻。小天，他吸了你一半的妖力，小心啊！你拿的不过是一把空壳，我才是剑灵。有前世妖力，却依然是个傻小子，一点做大事的本事都没有。醒醒，雨亮！雨亮，你醒醒！啊！你在干什么？老娘没教过你上交无极必反吗？想要妖力都给你。
够了！青云潭之行，与你游山玩水，若是没有终点的一直走下去，该多好！你娘和前辈重修旧好，没几年生下一个健康男孩，取名岳天心。香儿也在人间寻到家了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漫漫岁月，足够我踏过每一山，每一镇，替你游遍千山万水，弥补你心中遗憾。时间总会冲淡一切，不过短短数载。世间却是沧桑巨变，剑灵向小天的故事成了戏文小曲。至于是不是真的发生过，无人深究。剑灵服饰不过传说幻梦一场，唯有亲身经历过那些事的寥寥数人记得你心痛鸣如雨。风沙盘旋一趟的路没有那么平坦，历经风霜有着淡然，因为有过疯狂，想大换来的优雅比将太多苦。笑为何要笑？就是当特别开心的事情发生在自己身上，就好像有十个太阳把心里照得暖暖的，
想笑的时候啊，憋都憋不住。因为幸福才会笑着。我离开聚焦即是云散。